坐完月子后，我花6000雇了个保姆，结果人到的当天就被婆婆撵走。她埋怨我，你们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，有我这个婆婆还找什么保姆？之后我和老公都答应让婆婆带孩子，婆婆贴心照顾女儿，邻居都夸她是个称职的好奶奶。直到半个月后，我在家安装了监控，只见视频里，婆婆一边把安眠药放进奶粉，一边骂道：“你个死丫头，和你妈一样都是赔钱货，一罐奶粉500吃金子呢。”女儿哭了，她又是一巴掌，除了吃，整天只会哭哭哭，喝了奶赶紧给我闭嘴。还有1周我就要复工，考虑到我和老公都要上班，我找熟人介绍雇了个保姆，1个月6000，费用谈好，正想约时间，老公就劝我：“小袁，要不我们别雇保姆了吧？妈今天和我说她想帮忙带孩子。”听她这么说，我愣了愣。几天前我提出要雇保姆，就听婆婆抱怨过几次，说我不会过日子乱花钱，有她这个婆婆还要往外送钱。可其实最初我是想过要让婆婆帮忙带孩子的，但绵绵刚出生时，婆婆的臭脸还有那句怎么不带把的彻底打消了我的念头。见我沉默，老公知道我的想法，他叹了口气又道：“我知道你和妈处不来，也知道妈喜欢儿子多一点，可绵绵好歹是妈的孙女，她怎么会不喜欢？她只是嘴硬心软，要不我们就别雇保姆了，外人进家里也不安全，就交给妈带吧。”我没有马上答应，心里还是有顾虑。可后来3天，婆婆像是变了个人似的，对绵绵特别好，总抢着要陪绵绵，甚至也不嫌弃的给她泡奶换尿布。见状，我有些心动。的确，婆婆带孩子能省不少钱，况且带孩子是个苦力活，只有真心喜欢孩子才会不怕麻烦想带。于是上班前3天，我终于做了决定。晚上睡前，我告诉老公：“阿文，要不听你的吧，让婆婆带绵绵。”闻言，老公很是开心，他乐意看我和他妈缓和关系。婆婆知道后，对绵绵也越发的好。直到半个月后，我装了监控，才知道婆婆的好都是装的。婆婆带孩子已经半个月了。前几天我每天上班都很忐忑，但2周前我偶遇邻居，他们聊起婆婆都在夸：“小袁，你女儿真乖，婆婆也好。我看她带孩子真有耐心，一天要带绵绵去公园好几次呢。”是啊，你们婆媳相处的真不错。听了这些话，我心里悬着的石头彻底放下了，总算放心把绵绵托付给婆婆。但我还是担心一老一小在家不安全，于是昨天周末我趁家里没人安了个监控。今天复工上班，我想女儿了，刚打开监控，就看见视频里婆婆正在给绵绵冲奶粉。可看着看着，我就觉得不对劲，因为婆婆拿了盒药，从里面取出1颗药，放进了绵绵的奶瓶里。我一下懵了，婆婆不会乱给绵绵吃药吧？视频里婆婆哼着小曲，慢悠悠搅拌奶粉。我仔细放大客厅桌子上的盒子，这一看，顿时惊出了一身冷汗。这药的包装怎么和我上周买的安眠药那么像啊？3，这个念头一出现，吓得我赶紧打开某团确认。上周我买了钙片和安眠药，都是白色外包装，会不会婆婆只是放了钙片？我刚有这个念头，视频突然有了声音，婆婆那尖锐刺耳的声音传入我耳中，她骂咧道：“你个死丫头，和你妈一样都是赔钱货，只会败家。看你喝的奶粉1罐500，不知道的以为吃金子呢，又不是带把的，吃那么好做什么？”绵绵或许是听出婆婆在骂她，她哇哇大哭。婆婆嫌烦，反手就给了绵绵1巴掌，哭哭哭，整天只会哭。喝了奶赶紧给我闭嘴睡觉。说罢，她就把奶塞进绵绵嘴里。看着这一幕，我已经惊得说不出话来了，内心多种情绪在翻涌，先是气，又是心疼。绵绵是婆婆的孙女，她怎么能这样对绵绵？我突然想起刚才婆婆放进奶瓶里的东西，脸色一变。婆婆给绵绵喂的东西不会不是钙片，而是安眠药吧？有了这个念头，我心急如焚，颤抖地拨了婆婆的号码。可我无论怎么打，电话那头却显示无人接听。几秒后，婆婆回了一条信息给我：“小袁啊，你不是在工作吗？打视频给我做什么？”想起刚才婆婆做的事，我忍无可忍，气得发去一条语音：“妈，你说的会好好带绵绵，就是这么带的吗？她可是你孙女。”那头沉默一瞬，接着回我：“你喊这么大声干嘛？我做什么了？你要这么喊？”我嗤笑一声，咬牙道：“你还不认？你给绵绵喂药，打她的事我都看见了。我告诉你，要是绵绵有3长2短，我绝不饶你。”说完，我气愤息平，不顾领导阻挠，直接往家赶。路上，我又打给老公：“肖志文，你现在立马给我回来。”我老公一头雾水地问：“怎么啦？出什么事了？”我气的声音都在颤抖。呵，我当初就不该听你的，把绵绵交给妈。你知道妈做了什么吗？她给绵绵下了安眠药，嫌带孩子麻烦就别带，这样对我女儿，她是想怎样？我以为老公会和我站在一边，可老公沉默一会儿后，却指责我：“张小媛，你怎么能这么想我妈？我知道你不喜欢和我妈住一起，可是你这话说的太过分了吧？什么叫我妈给绵绵下了安眠药？自从婆婆1年前住进我们家，我们相处一直都很不愉快，但还会维持表面关系。孩子出生后更是到了冰点，在老公看来，婆婆主动要求照顾绵绵，就是在和我示好。我想告诉她监控的事，她又道：妈一心一意为这个家，你不感谢她给我们带孩子就算了，还把我妈想得那么坏。我不想听你胡扯了，我要去忙了。她不等我解释，直接挂断了电话。我简直快气炸了。好啊，不信我，那我把证据发给她。我立马打开监控，可这一看，我懵了。监控黑屏似乎也没有记录了。
刚才一气之下，我忘了备份，肯定是婆婆发现什么，把监控拔了卡也拔了。我气得很，拍了方向盘。我缓了缓，给老公发消息解释了一通，过了好半天，他才回复。所以你在家安了监控不告诉我，现在还来控诉我妈要害绵绵。我装监控是为了婆婆和绵绵的安全，谁知道却被他这样解读。我只觉得有股气闷在胸口，怎么也吐不出来，十分难受。我耐心解释，我安监控是担心一老一小在家不安全，本来我是想告诉你的，但我忘了。也许他察觉自己话说的不对，最后也软了下来。行了，我知道了。如果我妈真的给绵绵喂了安眠药，我回去会问清楚的，大不了就雇保姆。我一愣，火气又上来。肖志文，你什么意思？你女儿都被喂安眠药了，你还等回去再说？你不急，就一句话轻飘飘带过。你还是当爸爸的吗？我被肖志文的态度气得不行。挂断前我咬牙道，好，不回来，那你等着我把你妈赶出去。说完，我不再理会老公，我压着怒火一路开车到家。到家后，我立马寻找绵绵的身影，最后在卧室看见了婆婆抱着绵绵。我强压的怒火瞬间爆发，别碰绵绵！我猛地夺过女儿。婆婆踉跄一下，大喊，你吃了炮仗啊？回来就回来，火气那么大。我死死盯着婆婆，冷笑一声，我火气为什么那么大你不知道？你知不知道绵绵才5个月，给她喂安眠药会伤身体。绵绵是你孙女，你到底为什么这么做？婆婆被我发火的样子惊得退了2步。老公赶到后把我拉开，好了，你冷静一下，我们好好说，别总大吵大闹。我气得指着老公鼻子，冷静，你妈要害死你女儿了，你让我冷静？老公顿时黑了脸，你别说那么难听，你别上来就死不死的。再说了，你有证据证明妈下了安眠药。我刚想说我有视频，却想到监控没了画面。我快速走到电视机旁，只见藏着监控的花盆已经裂开。一开始我把监控放在花盆附近，只是为了美观，谁知正好监控隐藏让我看见了婆婆的这一出。监控电线被拔，内存卡也没了。我冷笑，回头盯着婆婆，刚想问，婆婆突然瘫坐在地上，嚎啕大哭。哎，我造什么孽？我好心给你们带孩子，还说我要害死绵绵。绵绵是我孙女，我怎么可能那么做？我冷眼看着婆婆，你没做，那你怎么心虚把监控拆了？内存卡呢？拿出来就知道你有没有做了。我冲上去要搜身，婆婆在地上打滚哭闹。阿文，你看你这儿媳妇隔三差五就要闹，是不是我死了你媳妇才能开心？现在还要来扒我衣服，又开始拿我老公说话了。每次没道理可说就拉老公出来卖惨，但这次涉及到绵绵，我怎么都不会退让。肖志文一脸为难，上前把我扯开。他了解自己妈的性子，于是他问妈，你到底有没有给绵绵放安眠药？什么给绵绵下安眠药？我说了我没有。婆婆为了证明清白，拿出桌上一个保温瓶，这才是放了安眠药的奶。我想自己喝的，绵绵实在闹腾，我想睡个好觉。监控是我好奇不小心弄坏的，我气炸了，他当我是傻子？视频都拍到了，你还够了？老公扯了一把我的手臂，妈说了，那是自己喝的。张小媛，你没有证据，能不能别闹了？我妈帮忙带孩子够累了，你不要找这么离谱的借口赶我妈走行不行？我不可置信看向肖志文，什么叫我赶她走？我突然想起半年前我和婆婆吵架，曾说过不想和她一起过，难道就因为这句话，她认为我在设计婆婆？她把我当什么了？知道话说严重了。肖志文揉了揉眉心，声音放软，肯定是你看错了，妈说了奶是给她自己喝的，绵绵是妈的孙女，她不会做这种事的。这一刻我的心彻底跌入谷底，合着他们是一家人，我和绵绵都是外人是吧？我说的话她是一句也不信。我紧紧握拳，死死盯着她。沉默片刻，我没再废话，把绵绵抱入了卧室。隔着门，婆婆还在和老公哭诉，看你的好媳妇把我当贼一样放，还在家安了什么监控？我造孽啊，生了你这么个儿子，让你去这么个媳妇气我。我冷冷听着，看着沉睡不醒的绵绵，满是心疼。听着门外的吵闹，我心很乱。这时老公突然发了消息给我，小袁，那是我妈，你不该说的那么难听，妈很伤心，要不你出来道歉，这件事就算过了，然后把监控也拆了吧。他几句话看得我火气直往头上冒，我没有废话，简短的回复了6个字，要拆那就离婚。这一夜我和老公是分房睡的。第二天我起来，婆婆就站在门口，她像是换了一副面孔，弓着腰，声音很轻，小袁啊，昨天真的是误会，妈真的不会给绵绵喂什么安眠药，肯定是你看错了，妈今天一定带好绵绵，你把绵绵交给我，你放心去上班。我刚想嘲讽几句，就见老公在客厅，原来是演给老公看的。我冷笑，刚想拒绝说不用我会请假，领导却来了短信，昨天没批假就离开，今天再不来以后就别来公司了。看着短信，我拒绝的话到嘴边又咽了回去，想了想，低头发了个消息给楼上的邻居。邻居小许和我差不多大，关系还不错，我想请他帮我带1天孩子。1分钟后他答应了，我才放心的离开。到了工位后，我再次打开监控，监控镜头被转换了角度，我嘴角一抽，知道这是婆婆干的。于是我发消息给邻居，小许，你在我家不？帮我把客厅摄像头转一转吧。10分钟后他却回我，袁姐，你婆婆不是说不用去帮忙带孩子吗？我刚去她就把我撵了出来，我没去成。我心顿时一沉，婆婆又打算做什么？我气得一连发了3个消息给婆婆，妈，我让邻居来帮忙，你为什么把她赶了？绵绵不需要你照顾，
你快把绵绵给小许带。看到我消息了吗？我说不用你带绵绵，可对方沉默，像是没收到我消息一样。我实在忍不住了，发给了肖志文。这次他更加不耐烦了，他发了个语音，算我求你了，别闹了好吗？妈和绵绵在玩。说着，他发了个视频给我。原来婆婆私下发了绵绵的视频给老公，却没有理我，是在和我较劲呢，想笼住儿子的心。思索片刻，我联系了医生朋友，问他5个月大的孩子被喂安眠药会不会有什么后遗症？是药3分毒，长期下来肯定会伤身体。我越听越凝重，不知道婆婆喂了多久的安眠药，也知道我去问她肯定不会承认。想了想，我做了一个决定。1个小时后，我发消息给肖志文，老公，我想了想，昨天我的确做错了，今晚我回去就把监控拆了。明天是周末，明天中午我请妈去吃一顿吧。老公回我，你能这么想我很开心，她是我妈，你知道我很难做，我就想你们相处的好一点，你有心我会告诉妈的。我回了好。而半个小时后，婆婆终于不装傻了，也许是老公把请客的事情告诉了她，她回了我消息，哎呀，小袁，你刚才的消息我没看到，妈也没有赶小许啊，绵绵有我一个人照顾就行了，麻烦别人干嘛？昨天是妈错了，我不再做误会的事了。今天妈做了你爱吃的鱼，你早些回来。我冷冷盯着她的消息，手不断收紧。哼，敢欺负我女儿，那就别想好过。下周我一定会撕开你假惺惺的面具。我订了一家5星级餐厅，婆婆见我那么大方，多点了几个菜，还叫上了小叔子。我先道了歉，再点了酒，让他们吃个痛快。坐下后，我就低头发消息给我弟弟，密码给你了，摄像头按在我定的位置。我当然不会就这样算了，这次我要安装更加高清的摄像头，还要安好几个，到时让婆婆彻底没话说。弟弟回我，姐，你放心交给我。于是没多久，弟弟发了一个链接，我点开，画面能清楚看见自家客厅和卧室的布局，摄像头高清的书上的字都能看见，我很满意，位置也十分隐蔽。晚上大家和和美美。隔日我上班照常打开了监控软件。早上婆婆没有在绵绵的奶里加东西，小叔却意外来了我家，他一坐下就环顾四周，妈，应该没监控了吧？婆婆招呼小叔坐下，昨天就拆了，我还把监控扔了。小叔撇了撇嘴，嫂子也太有心机了吧，居然偷装了监控。说着，小叔转向婆婆，妈，我急用钱，你先把4000都转我。当初婆婆执意要带孩子，我过意不去，便1个月给她4000，没想到她把钱都给了小叔。婆婆脸一黑，上个月给你的呢？都花完了。小叔翘起2郎腿，一脸不耐烦，这不最近买了车吗？月供都要3000，实在没钱了。妈，4000还是太少了，要不提一提让嫂子多给一点。突然绵绵哭了，小叔赶紧捂住耳朵，拿起抱枕丢向绵绵，差一点枕头就砸在绵绵身上。婆婆拦都没拦一下，我心一紧，心疼死了，但眼睛仍然死死盯着屏幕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继续点了录像。只听小叔继续问，妈，你今天没给这赔钱货喂药？孩子就是烦，吵都吵死了。婆婆瞥了绵绵一眼，不敢了，前几天的事我怕你嫂子知道，就不让我待在她家了，到时候她要是把我赶走，谁还每个月给你4000？提到钱，小叔表情缓和，他站起来东摸西摸，妈，我记得嫂子当初还带了嫁妆吧，里面还有金，要不我们偷拿点走，她肯定不会发现的。呵，原来还打我嫁妆的主意。看到这我有什么不明白的？想要我的4000块，却嫌带孩子麻烦，所以给绵绵喂了安眠药，甚至待在我家还可以随意进出，一家都在打我嫁妆的主意。我对这家人算是彻底心凉了。保存好视频，我再次和领导告假，要辞了我也没关系，今天我必须把这事解决。路上我打给老公，肖志文，我给你半小时，现在给我回家。肖志文愣了一下，才反应我又要做什么。张小媛，你能不能消停消停？不来。好，离婚，明天就签字。沉默好一会儿，他叹气，行，我现在回去。到家门，指纹解锁，我直接冲到客厅。客厅两人还在聊天，突然听到开门声，顿时都慌了。嫂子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婆婆僵笑，小袁，你今天怎么那么早？我冷漠的视线来回在他们身上扫，最后冲进厨房，接了一盆水，直接泼向两人。嫂子你疯了！我用力把盆子摔在地上，盆底顿时破了个洞。我二话不说，撸起袖子上前扇了婆婆一巴掌。婆婆和小叔两人都十分狼狈。你个畜生！我是你婆婆，你居然打婆婆！小叔抹了把脸上的水，嫂子，你发什么疯？老公也赶到，看见这场景，抓着我的肩膀就往他身后推。张小媛，你干嘛？我抬头死死瞪着他，我干嘛？你不长眼的吗？没看我在打畜生？肖志文气得大吼，你骂我妈和弟是畜生？我冷笑，一个惦记我的嫁妆，一个给我女儿喂安眠药，难道不是畜生？闻言，小叔和婆婆都一缩脖子，眼神心虚的四处瞟。肖志文则是一脸不可置信，你是不是产后精神出了问题？你说什么胡话？我眼角一抽，直接把手机往他胸膛上拍，你他妈自己看。他满眼都是疑惑，直到看完视频，眼底的疑惑才转变成震惊，他张着嘴都快说不出话了。婆婆眼睛咕噜一转，发觉不妙，一个滑跪拉着肖志文的裤脚，阿文，你别听他的，不是那么回事，妈可没做过对不起你的事啊。小叔赶忙解释，是啊，哥嫂子是不是看不惯妈，想找机会赶走
妈生你养你，你可不能向着外人。外人可笑极了。肖志文，合着我和绵绵是外人？行，我们离婚。事到如今，没什么可说的。听到我提离婚，婆婆疯了似的站起来，手指着我。你以为我儿子稀罕你，还敢拿离婚威胁我儿子？要离正好，只会生赔钱货。让你再生一个拼儿子，你也不肯。不过就给那丫头吃几颗药，就把你牛的。肖志文被他妈一番话震撼到了，他伸手把婆婆的手指按下来。妈，你瞎说什么？绵绵说我女儿不是什么赔钱货，我不会和小妍离婚。婆婆抬手给了肖志文一巴掌。你什么意思？有了媳妇忘了娘？你媳妇这么欺负我，还拿离婚威胁？你不离是打算不要我这个妈了？小叔在一旁冷笑。哥，妈一个人把我们拉扯大，你才有今天。你这是忘了本啊。肖志文曾和我说过，早年他失去父亲，是妈妈洗盘子去餐厅干活把他养大，他愧疚，想给他妈一个好生活。我爱他，尊重他，也尊重他妈，可他一次次消磨我耐心，触碰我的底线。肖志文咬牙，眉头紧皱，最后转头用求饶的眼神看着我。我包容了很多次，绵绵是我的底线。肖志文，你今天必须要做个决定，要么离婚，要么把你妈从我家赶出去。我不想再看见你妈出现在我面前。婆婆顿时大怒，凭什么？该滚的是你，这家是我儿子在供房贷。我冷笑，可首付是我出的，我出了20万。行，你们要这个房子，可以给我转20万。小叔在一旁阴阳怪气，话不是这么说的，嫂子，这房子是婚后财产，你的嫁妆也属于婚后财产，你离婚了，都该对半分，所以有一半都是我们的。婆婆面露喜色，是啊，阿文和他离了，外面那么多好姑娘，不差他这一个。再说了，生了儿子就算了，还生个赔钱货，以后没有个传宗接代的怎么行啊？老公无法抉择，最后他看向婆婆，妈，我现在脑子很乱，你和阿浩先回去，我来和小袁谈。我立马打断他的话，有什么好谈的？证据都在哪？肖志文，你就这样当爹的？女儿都被喂安眠药了，还不替她讨公道？怎么，你也觉得她是个赔钱货？张小袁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你能不能不要曲解我？我冷眼看着他，那你现在什么意思？不该报警吗？一个偷窃，一个故意杀人，都是犯法。我要为绵绵讨一个公道，我要报警。气，我可是你婆婆，哪有儿媳妇报警抓婆婆的道理？婆婆慌了，大吼，毕竟我有视频，证据确凿。我冷笑，我说了，我要离婚，你算哪门子的婆婆？肖志文双侧的手紧紧握拳。小袁，这是我妈，我怎么能报警？绵绵还是你女儿呢？原来在你心里根本没有我们母女俩。肖志文艰难抬头，可绵绵这不没事吗？你就真那么绝情，要逼迫我选择？说到最后，他几乎是嘶吼。结婚这1年，我已经够包容和退让了。自从他住进来，不是念叨就是催生孩子。我不给他洗衣做饭，就说我不是好儿媳，到处说给邻居听。这些我都能忍，孩子我却不能忍。我以为看到证据，肖志文能坚定站在我们母女俩身边，可他却一次又一次在向我证明，他和我不是一路人，不是我或绵绵可以依靠的人。我对他彻底失望。绵绵有这样的亲戚和父亲，不如没有。我缓了缓，才朝他开口。好，我可以不报警，但我们必须离婚，绵绵也必须跟我。闻言，肖志文脸色惨白。婆婆和小叔却是面上一喜，对他们来说，可以白得钱还能摆脱我，但我下一句话就彻底灭了他们的心思。对了，多加一个条件，离婚后的资产分配，说多少谁拿多少，我不占你一分便宜。不行，婆婆打断，你都要绵绵了，这钱就要对半分。小叔附和，就是你们母女俩要那么多钱干什么？不行不行，呵，钱是我的，拿属于我的东西和我们性别有什么关系？我瞟了一眼那母子。哦，那好，我现在报警，你们可能更想蹲牢房。肖志文紧抿着唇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眼看他妈和小叔子都害怕，肖志文才开口，行，我答应你。最终，肖志文答应离婚，而我多少松了口气，能把原本的资产拿到我手里，我已经很满足。后来，我打给了爸爸妈妈，把这件事告知了他们。很快，他们就来我新租的房子照顾我，而我继续上下班。离婚冷静期的1个月里，好几次肖志文求情，不想离婚，我只回一句，那你和你妈断绝关系，不再往来。我此话一出，每次他都熄火了。1个月后，我们去了民政局，可就算离婚了，我也不会让他们一家好过。在他们给绵绵吃安眠药后，我带她去过医院检查，一查才知道可能喂了近半个月，医生还说可能会影响发育。我恨自己无能，更恨绵绵有这样的父亲和奶奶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点击了发送。爸，上次请吃饭时，小叔子醉了，他把自己在公司做的混账事都说了出来，自曝在公司骚扰年轻女员工，还曾用工作要挟同事来达到骚扰的目的。我知道小叔子工作的地方，我扒出了他们官方邮箱，编辑了一个文档，把录音还有他做的那些偷鸡摸狗的事情都放了进去，发送到了他公司官网。呵，婆婆那样对待我女儿，那我自然也不能让她儿子好过。很快，没过3天，我就收到了回复邮件，上面清楚写着感谢我的举报，已经对小叔子进行开除处分，甚至还被行业拉黑。干完这件事，我又打了个举报电话，举报肖志文曾经在公司干采购时捞过油水，绵绵受到欺负，他并不无辜。而我做了这2件事后，很快肖志文一家就找上门来了，他在我家门口嘶吼，张小袁，是不是你干的？公司的事情我就告诉过你，我们夫妻一场，
你未免太过绝情了吧，居然要把我往绝路上逼。小叔子的声音也从门外传来，你个贱货，我招你惹你了，你居然到我公司举报我，哥，看你娶的什么媳妇，把我们一家给坑害死了。婆婆也附和，这就是个扫把星。哎呦，我们倒八辈子没了，娶了你这么个东西。绵绵去医院检查完，我曾把检查结果私发他们。小叔和婆婆没有回复，压根不想承担责任。老公更是一句安慰的话都没有。他们绝情绝义，好意思说我。我打开门，隔着铁门死死盯着眼前的三人。我把你们逼上绝路，是你们一家不干人事，没做那些事，你们能被开除？那些小心思怎么不用到正道上？一个骚扰女下属，一个昧公司的钱，好意思吗你们？我声音越来越大，惊动了隔壁的邻居们。小叔和肖志文脸刷一下红了。肖志文支支吾吾道：“那我还不是为了这个家，还不是为了养你。”他话落，我身后突然出现一道身影。我爸气愤的出现，拨开我的手，然后接了一盆水往外泼，哗啦一声，眼前三人全身湿透。当初我看走了眼，才把女儿托付给你们，害得绵绵生病，还好意思上门。今天看我不教训你们一顿！我爸喊完，我弟也撸起袖子，大声叫嚣：“就是一家人都不是好东西，还想偷我姐嫁妆，这不就是小偷吗？做婆婆的还给孙女喂安眠药，这在法律是要赔偿坐牢的。今天你们自己送上门，我这就报警。”三人头发湿漉漉的，听到要报警，脸色顿时都又青又白。他们都知道我是有证据的。婆婆一下跪在地上，她疯狂摇头：“亲家，我们是亲家，怎么能报警？张哥啊，是我错了，我坏，我不该那样对绵绵，不该骂她赔钱货，求你们别报警。”她一边喊一边扇自己巴掌。肖志文看到这一幕，眼睛都红了。妈，他紧咬下唇，最终他扭过头来看我：“张小媛，你们什么意思？真的要逼我妈去死？”我冷笑，事到如今，他们还没觉得自己有错，我至始至终都不知道他们到底在硬气什么，做了那么多错事坏事，不该好好承认错误，求我们原谅吗？可他们上门却只会找麻烦要说法。肖志文，我可没有逼你妈让她去死。再说了，今天是你们自己上门来找麻烦，扰人清静，不然我这辈子都不会再见到你这窝囊东西，更不会让你见到绵绵。我指着她鼻子骂完，婆婆哭得更加大声，她反复拍着大腿：“小袁，是我错了，妈求你别报警，以后你说什么妈都听你的。”我恶心的快要吐了。我和她离婚了，我只有一个妈，你算什么东西？别来攀关系。我话放这里，给我10万赔偿，然后滚蛋。那个视频我收好，这件事我不再提，但你不给，我视线扫过三人，那就法庭上见。10万，我们哪有那么多钱？小叔立马哆哆嗦嗦的开口。我漫不经心看着他，那就凑，给绵绵看病我们就花了好几万，现在他还在吃药养身体。我再度指着肖志文鼻子，你要是还有点良心，就他妈按照我说的做。给绵绵看医生当然花了钱，但却没有几万那么多，可我不想让那么轻易原谅他们。他们不是想要钱，把钱看得紧吗？不是嫌绵绵是个赔钱货吗？我就要把他们腰包掏空。肖志文身侧双手紧握成拳，最后艰难吐出一个字：好，我答应你。肖志文飞快给我转账，然后带着他妈和小叔仓皇而逃。收到钱，我还要求他备注自愿赠与。我爸和我弟都还没消气，我爸嘟囔：刚才就该开门，一人给他们一巴掌教训才好。我弟也附和：就是他们那样对绵绵，给钱都便宜他们了。我爸妈还有弟弟都疼绵绵，看不得他被欺负。我笑了笑：你们要真的打了他，那赔钱的就是我们了。我弟撇了撇嘴。这时我妈见外面清静，也把绵绵从卧室抱了出来。我们三人都涌了上去，逗弄绵绵。后来我的生活恢复了以往的平静。再见到肖志文，是我主动要求更改绵绵的户口，我独自立户，绵绵也改了我的姓。走前，肖志文喊住了我：张小媛，我不明白，只是件小事，为什么我们之间会闹到这个地步？小事，他认为只是小事。我停下脚步，回头，他兴许觉得自己说的不对，又补充：我不是不重视绵绵，我只是想说这件事不能让我妈道歉就过去了吗？绵绵也没受伤，我妈只是一时糊涂。啪的一声，他话说一半，我已经气得不行，上前狠狠给了他一巴掌。我气得好半天才缓过来。肖志文，你不说我还差点忘了给你这一巴掌，我早就想打了。结婚几年，你遇事只会让我忍，你他妈还算个男人吗？还这只是小事，就凭你这句话，让我十分庆幸做了与你离婚的决定。以后滚远点，别再联系我，我见你一次扇你一次。他捂着脸，久久没能从我那一巴掌的冲击回神。这些年我忍够了，以后我要和绵绵好好生活。他这把我就当他死了。后来我手机他们一家人的联系方式都拉黑了，换了城市，和爸妈住在一起，还找了新的工作。每天我爸妈都把绵绵照顾得很好，只要看见绵绵的笑，我每天都有动力工作。他温暖了我的生活。几年后，我在同学会上听人说起过肖志文，原来他换了公司工作后又交了新女友，可小叔却沉迷赌博，害得他们负债累累，他的婚事泡汤了，他们一家还被列为黑名单。同学还叮嘱我别被他赖上，我点头表示感谢，简单聊几句我就离开了。晚上回家，我妈做了一桌子菜等我。小袁回家了，妈妈，绵绵已经2岁，会走会跳会跑，正是可爱的年纪。我张开双手将她抱在怀里，又在空中晃了晃。宝贝绵绵，想妈妈了吗？
绵绵奶声奶气，想我被他可爱的在他脸颊亲了一口。吃饭吧，我妈拉开椅子，我抱着绵绵喊上了我爸和我弟。开饭了。日复一日，每天我都在重复这样平静又温暖的日子。我不求大富大贵，只要我爱的人都在身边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